目前，穆萨拉省已率先实现整体完工，可为超过5万名学生提供就学场所。当地民众亲切地将这些设计现代、功能完备、质量优良的新建校舍称为“中国学校”。多年来，伊拉克经受了战火的沧桑，电力资源匮乏，基础设施落后。在伊拉克，我们深刻能感受到了人民对发展的迫切需求和愿望。在“一带一路”倡议背景下，中国电建集团就积极投入到伊拉克的这个战后重建。中国人说10年树木，100年树人。我们是希望通过这个示范学校项目，为改善当地教育事业和促进当地人才的培养，贡献我们中国的力量。